哦吼！又来一艘，又过来一艘。哦吼！呵呵。 一艘一艘又一艘，看看这游艇，一会儿过去5、6艘。 嗨！呵呵呵。下来！哦！这的江水水流湍急呀、你看，这河道这个地方江道有点狭窄，所以。 肯定水很深，还能行大船了，但是它的水。李姐，我们来喽！你想干啥？好家伙，好家伙，打水漂了！嘿嘿，扎猛子了。 我在丽江边捡到一个石头蛋，江边还可以烧烤，呵呵，支炉烧烤。永竹，一烟一水又一风，佛水长春复见松。宜得萧骚从远寺，喜来书径见前锋。 冒汗了，我已经。这儿有个导向牌，黄牛峡，这个地方叫黄牛峡。麻不麻？溜不溜？桑葚啊，这个紫的，这个紫的，他们这的桑葚现在已经。我又沿着这条路，嘿，下到江下边了。 还有一个航标台、航标灯台。驻法队伍来喽！驻法队伍来喽！南来的、北往的都有了。 有逆水行船，有顺水行舟。那上面有块石头，是不是叫望夫石啊？逆水没有顺水快呀。看看这盘根错节的树根，
对岸还有5头牛在那吃草，看看。现在这个雾比刚才少了，这身体也感觉到看着有比刚才清晰多了。呵呵，齐头并进，两筏。主法队又来了，你不能靠那么近。下船吧，靠岸吧，吃点饭再走吧，饭做好了。行了，一长溜出发。浩浩荡荡的烟领队，我们现在呢来到这个蓝水坝这个地方了。你看这个蓝水坝，看看这山。那个水面上，山脚下有好多洞，有好多窟窿，可能是常年被水侵蚀的山洞吧。看这洞窟，还有水往下流了，那往上通了个管子，不知道是干什么用的。一个个的洞窟。嗨，我的背后，我现在正在漓江的江心，一个蓝水坝这儿站着，看看我的背后的风景，看看漂亮不漂亮？水好清啊，清澈的江水，各种造型的山头。漓江风景美不美？太美了！哈喽，他在丛中笑。野花，路边的野花，你莫要采，你莫要采。采不采白不采。